亲啊，出去佚佗要安怎住较省钱咧？有网友来分享，讲伊一家口我4个人会去住免钱的大庙，或者是困车顶，或者是找所在来露营。这个话题嘛引起着热烈的讨论。宿舍房型也有公共空间开放式的灶卡，这是北港武德宫的香客大楼。 也阁有江天宫的香客大楼，总铺一个人敢若300块。严格规家伙仔出去佚佗，是免怎高品质、阁省钱咧。有网友伫社群平台分享，和亲人伫国内旅游，已经住伫免费的大庙，或者是找所在大埔旁，也毋过无通洗身躯，或者是困车顶。顶一届是到山顶的露营区大埔旁，虽然有所在通洗身躯，也毋过蚊仔真多，互伊真感慨。讲找一个较小的旅馆住，嘛较赢互蚊仔顶甲叫毋敢。我们自己试过，就是去露营，然后车路就是在车上，可是我们会找有 营区的，因为我们还是需要水跟电。这不就是野营的感觉咯？我应该不会欸。旅游想要好好放松，也毋过万一无水无电，实在袂当好好过暝。伫台南两家文兴店的边仔有免费的露营区，除了有好平，避风嘛有供电，民众可以当伫庙里洗身躯，费用是家己添油香。 是讲地外口露营美感真济，因为气候不好，当然也不适合露营。再来就是你要在这边露营的地理环境很重要，好，比方说在海拔多少啦，在溪水旁边是不是安全的区域啦，还有啊它的水源问题可不可以用水，另外就是可不可以烧柴。旅游专家建议，伫合法的露营区域才会当降低风险。 毕竟，规家伙仔出去佚佗，上介重要的就是当生了欢喜，又可安全，才会当留下美好的记忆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